这是一个米家的智能手电段，现在点击开始按钮之后完全没有反应，也不转动。接上充电器，再看一下它的充电功能。接上充电器之后，充电指示灯也不点亮，完全没有充电电流。像这样的故障情况，我们看一下如何拆解开，以及怎样检测一下它的故障原因。首先需要拆解掉它后侧屏幕的位置，这里和旋钮是一体的，需要从中间与前端的缝隙位置插入一个刀片或者说撬棒，慢慢的将这个缝隙给它扩大。扩大之后，找到2个撬棒，慢慢的配合，它里面是卡扣进行固定的。将卡扣打开之后，整个后壳的部分就能够给它取下来。打开之后，里面有屏幕的排线，注意不要将它给拽断了，还有一个小的齿轮，将它给取下来。这里有2颗固定螺丝，需要将它们拆解掉。这2颗螺丝是十字形的，需要将它们拆解掉。然后拆解前面按钮的部分，卡扣固定，里面也有1颗固定螺丝，拆解掉。接着拆解掉下侧充电口的部分，有2颗固定螺丝，打开之后拆解掉。然后外壳上有2个进气的格栅，将它们依次拆解掉。之后整个外壳的部分卡扣固定，轻轻的撬一下就能够将它给打开。打开之后就可以看到下侧锂电池堵的部分以及控制板和电机的部分。将锂电池堵的3个排线给它拔插下来。我们先测试一下这个锂电池堵，看看是否有故障。一般来说充放电无反应，很有可能是这个锂电源出现了问题。先测试一下这个锂电源输出端的电压，显示0伏，正常情况下应该是12伏。测试一下单电芯的电压，第一块0伏，第2块电芯显示的也是0伏，第3块电芯看一下，显示的依旧是0伏。现在3块电芯输出电压都不正常，处在0伏左右，很有可能是一个低压保护的状态。电池低压保护的话，我们先试着看看能否给它激活一下，如果能够激活完成，就能够继续使用；不能激活完成的话，就需要更换一下电池堵。在电池堵总正极上跨过保护板，焊接了一个红色的导线，将可调电源打到12伏，正极接到这个红色的线上。先看一下现在可调电源的电压情况，在 10.79 伏，负极的话直接接到这个锂电源输出负上，它与电池堵的负极直接相通。接上之后可以看到电压 3.3 伏，充电电流 0.3 安左右。充电一段时间之后，我们拔掉可调电源，看一下3块电芯的电压值是否均衡，如果电压差很大的话，就激活不成功，说明有电芯损坏。看一下第1块电芯显示的是 3.4 伏，第2块电芯显示的是 3.3 伏，第3块电芯显示的是 3.1 伏，稍微有点压差，现在并不能判断电芯是否好用，需要继续充电，充满电之后再看一下3块电芯的电压值情况。因为现在电池堵电压都在3伏以上，所以说可以通过保护板进行充电了。接上充电器之后也发现有正常的充电电流，那就等到它充满电。充满电之后，我们再测试一下3块电芯，第1块 4.2 伏，第2块 4.2 伏，第3块电芯显示的只有 3.0 伏，那说明有1块电芯是损坏的，需要更换一下电池堵。这一期我们主要看一下如何拆解以及进行电池堵的检测，下一期我们看一下实际电池堵如何更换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